向大人好计谋啊！只可惜你手中的令牌是假的。什么？所有禁卫军听我号令，把乱党林飞鱼 给我拿下！是，怎么敢？我是真的，我才是真的！来人呐！来人！放开我！来人呐！别喊了，你的兵已经被城外的北夷军队包围了。陈儿，那件事情告诉吴梅了吗？皇兄吩咐的事，臣弟自然已经办妥。 你来这里做什么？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没想到这么些年，我机关算尽，还是棋差一步，输给了你。不，你没有输给我，你是输给了你自己。因为你狼子野心，才落到如此地步。 传朕的旨意，斩立决。皇上，在下大人一时犯错，求您看在他往日的功劳上，放他一马吧。敢今日如此大逆不道，你为何替他求情？皇上，林家就此一脉，望儿愿替表哥一死，求皇上恩准。朕的爱妃居然以死相许，她可是要杀朕呢！求皇上成全臣妾。 这要是别人，也就罢了，唯独他所犯下了一桩罪，朕可以杀他千万遍。皇上，您在说什么？朕说的还不够明白吗？好，来人，把东西拿来。是。 朕一无所知吗？真好看，只有你配得上这红杏簪子。飞羽，你有心了？我们马上就要在一起了。我只想你平安。
皇上，王宁国贵妃却多次与他私会，让朕的颜面扫地。皇上，你调查我？没错，原来你从来没相信过。 你让朕怎么相信你？我和琳琅青梅竹马，就因为当年皇上的一句喜欢，爹爹为了利益就棒打鸳鸯拆散了我们。皇上，你能体会失去心爱之人的滋味吗？ 你能体会相爱之人不能相见之痛吗？体会。当年你的父亲说你忧思，想让你进宫享受这荣华富贵，朕也想让你每天都开开心心的。自打你进宫以来，身边的莺莺燕燕朕都觉无趣，唯独你，可你居然做出 如此之事，皇上对臣妾的恩情，臣妾还不起，也还不起。臣妾知道，皇上喜欢臣妾。 从一开始见面，臣妾就从眼中看出来，可女人与男人不同，婉儿心有所属，再难分割。要怪，就怪皇上您遇见臣妾晚了一步吧。 知道逃不过这一劫，皇上保重龙体，一切就由臣妾承受吧。 这么傻，这么傻！ 臣妾叩服了你，只求皇上看见宰相多年功劳，饶恕他。皇上的恩情，臣妾来世再报。爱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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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婉儿。
小姐，事已至此，你该回到你来时的地方了。我不回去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回到现实的时空大门已经打开了。你作为圣经林洛锦的任务已经完成了。你怎么会知道这些？其实，在你进入这里。
我就像你的第一天起，我便已经知道你不属于这个时空。既然你已经知道了我的身份，那为什么每次我遇到危险的时候，你还奋不顾身地救我？你不是他，但也是他。 华映雪，其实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有很多维度是并生的。你既然能进入这里，我相信是天意的安排。人生本是一场体验，你既然选择这一程，我便随缘而行。镜中花，水中月，本是虚幻缥缈的。 又何必执着于真假？你便是他，他即是你，如此便好。我是他，他是我。不管你是谁，你爱谁，我只想让你幸福、快乐就好了。在这个时空里，你的经历已经结束了，小姐。 游戏结束了，回到自己的世界吧。我不回去。如果我走了，他会怎么样？他会永远的死去。我不要他死，我要留在这儿，我要留在这儿救活他。 我还有一次独当机会，我可以重新读到，救活他。倘若他不为你挡下那一剑，游戏便无法达成。你确定想好为了他永远留在这个时空了吗？在现实时空里，我从来没有遇到任何一个人。 愿意为我放弃自己的生命，可是，在现在的这个时空里，我去体验了轰轰烈烈的爱情和人生。都说人生如梦，梦如人生，爱恨一场，便不枉此生了，不是吗？ 现在我终于做到了，用我自己的能力，还给你新的人生。小姐，再见了。不要，不要，不要走。
真要感谢你，为了吾妹，差点受伤。为了她，我心甘情愿。你寄来皇城的信，是朕亲自回的，迎娶北虞国的公主，也是朕亲自安排的。希望你能够原谅朕。小姐明白皇上的苦心，您放心，我不会怪你。身为皇族的子女。 情爱应该放在社稷之后，可能这就是命吧。小景，朕有件事情需要你帮忙。怎么样？皇兄他说了什么？皇上就谢了谢我，没说别的。 小景，等我安顿好了温如玉，就像皇兄。不用担心，这件事会慢慢解决的。你可以再陪我去一次夜市吗？啊，我是怕等我恢复了王妃身份，待在府里忙碌，就不知道什么时候有时间再去了。
我好想再吃一次糖葫芦。好，好，好，都依着你。 又香又甜的糖葫芦，甜到你的心坎里。哎，糖葫芦来一只。老板，哎，来串糖葫芦。哎，好嘞，给您。谢谢。公子给小姐买束花吧，便宜卖了，2文钱一束。全要了。祝你们百年好合，举案齐眉。 真乖，拿着。你以前不是不喜欢这些花吗？谁说的？我还不是怕某人听见花字吃醋吗？圣经醋啊！你以后不许再叫本王那个称呼了。哪个称呼啊？圣经醋。什么？ 天灯吧，听说天灯放飞，愿望就会实现了。老板，好，买一个。来，选个颜色吧。就这个吧。这个，给。谢谢。好。我们去许愿吧。你许吧，我才不会做这么幼稚的事情。还是那么傲娇。那我去许了。 帮个忙吧！我希望小姐能永远待在本王身边。 许的是什么愿啊？愿望说出来就不灵了。那我就不问了。即便天灯清两诺，你的愿望，我也一定会替你实现。 每一盏灯下都是一个故事。你看圣经城这么多灯，这么多故事。那我们的故事呢？我们的故事也在这里啊。
小景，朕希望你能够离开武媚。为什么？朕知道你难以接受，不过朕必须以实相告。前一段日子，朕常常胸口绞痛，头晕目眩，估计可能是大限将至了。现在唯一能继承皇位的，也只有吴媚。如果吴媚做了皇帝，就一定要娶玉儿作为皇后，这样才能跟北虞国结盟。小晴，你是个聪明的姑娘，你应该明白我的意思。为了江山社稷，就要让我们的感情沦为权力之争的牺牲品吗？江山还是美人，自古便是难题，更何况没有国，哪来的家？小景，朕希望你能放下儿女情长，让吴媚好好做个皇帝，就当朕求你了。要是能一直这样就好了。人生有无锡，也有难过，但我们过去所有的故事只能留在这里了。多么不希望你会看到这样一封信，那样的话，说明我就不会离开你。可惜，我不能这样自私的让你做我一个人的钟无媚。你的身上还有更重要的责任，所以我希望你能够做一个好皇帝。其实我有一件事情一直瞒着你，我不是这个世界的人。因缘际会之下与你相遇，却无法相守，注定了我们俩情深缘浅。我会把所有在这里发生的一切当作人生中最美的一场梦境，希望你也是。不要找我，祝你幸福。在你说分开的以后，梦回首望不到尽头。我明白你只是回忆拼凑，抹不去的伤口。爱你是唯一的理由，哪怕只能梦里残留，今夜留。傻傻等候，被岁月。爱你是唯一的理由，哪怕不能十指紧扣，我依然会守着那个路口，等着你。不要动，
最后，在你说分开的以后，我回首望不到尽头，你曾经给我的那些温柔，又怎舍得放手？爱你是唯一的理由，哪怕不能去指尽头，我依然回首着那个路口，等着你直到最后，等着你直到最后。别喝了。换我擦肩刹那心动到底，光阴如是一笔一笔都写满你，也曾人海茫茫几度寻寻觅觅，迷心轮回太久只争朝夕，云云里偏爱你眉目旖旎，人生生来迟，似曾相识，今生问君可知，是遇见你才终止，怪我太过偏执，情往自知，相思周而复始，一念成痴三生石，可心头什么还是唱不完红豆词，剪不断青丝，而青山皆如此，历经多少盛世，难忘是你的上次，何妨孤注一掷，从此万千盛世追寻你的影子，唱不完红豆词，剪不断青丝，而青山皆如此，历经多少盛世，难忘是你的